巨大的课业压力，强力的竞争，本应快乐的童年从何时开始已被考卷淹没，而学习又怎么会变成痛苦不堪的事情呢？我们在六年前，我们的研发团队以及我们的第一线的教育顾问发现，国小五年级到国中三年级，他们在整个学习过程当中比别的更辛苦。因为这样的话，我们结合国立清华大学、国立交通大学的教育专家，应用 AI 智慧科技以及大数据分析，开发出学习系统，也就是我们所称的状元奇迹。在现今大班制的教育体系下，一对多的教学方式已无法针对每个人的程度不同做出相对的教导，而只要利用有效的教学系统，便能因材施教，用对的方法来学习。在国三数学班的这位同学的话呢，我们可以发现，觉得我在补教界这十五年来的时候，我发现的一个状况是，很多的孩子在学习的过程当中，他们常常花了好多好多的时间，同样的考卷在反复在做测验，所以呢，他会觉得学习是一个很有负荷的事情。但是我觉得透过了视性化诊断系统，他可以在最短的时间内，针对他不会的那个概念做弱点加强。在使用状元奇迹之后，学习就会变得更有效率，就是以前可能做功课什么会拖很长的时间，只是在使用它之后，就是可以更快的吸收到更多的知识。居住在南投的潘同学利用了这套教育系统，克服城乡差距、资源不足的问题，在国中会考上也获得优异的成绩。而现今的国中会考范围就包含了三个版本，情上补习班与买大量教材，对家长来说不仅是很大的负担，对孩子而言更是心力交瘁。那考试出来的成绩不理想，我就会再逼他再写一张，对，所以他就是很痛苦，然后有时候是边写边哭，然后变成我们也不知道怎么样去帮助他。使用之后我觉得真的差很多，因为那个状元奇迹它除了还有三个版本融合在一块，然后再来它针对每一个单元他们都是做动画教学，所以他在学习上面他会觉得很轻松很有趣。那我们在家也可以说看得到他在家里学习的状况，就是亲子的时间会增加，我觉得是可以让我们在家可以多一点相处时间。之前学生物的时候，如果只是讲一个器官在什么位置，可能会很难想象，可是他就会把它画出来，就是有一个动画，植物进去体内的时候是怎么经过的，就会觉得比较清楚。通过细胞膜必须先分解成较小的分子才能被吸。除此之外，当课业上遇到困难时，线上发问系统也能立即的解决任何疑难杂症。我就是使用状元的手机 APP， 然后用手机的拍照，然后把问题拍下来之后上传，然后再加一些就是我不会的地方把它注解出来，老师看到隔天就会回答。他以前是从来不做笔记的孩子，他自从上了状元奇迹他竟然会做笔记，然后他如果像他不会的地方，他会上网去问真人老师他这题该怎么解，他会去寻求方法。其实我觉得整个状元奇迹的特点呢，我重点会摆在一个叫做正向的学习环。什么叫正向的学习环？就是我要让孩子能够做到三点，第一点就是愿意学，第二点就是学得好，第三点就是考得好。健全的线上教育系统让孩子能没有负担的学习，而学府老师的定时追踪关切更能让学生们有效的使用，进而有突飞猛进的学习成果。巨量集团以对英才为企业的经营使命，投入了教育有三十几年的时间，我们秉持用心服务帮助人成功的理念，希望状元奇迹这一套这么棒的教育资源系统可以献给我们台湾的家长们。